兴奋秀出从武汉到上海的高铁票，滞留湖北超过3个多月的 Doris 终于能返台，但武汉机场航班却无预警频频取消，担心返家路生变，只好改变计划。原本已经买好了机票，但是最近防疫期间飞机非常不稳定，我很担心航班被取消，所以我提前一天从武汉搭高铁到上海。 从武汉到上海800多公里路程，让 Doris 也很担心。途中会不小心被感染，只好自备防护工具。首先有防护口罩，还有手套，这是一个电子口罩，然后它是有芯片。除了全套防护工具之外，滞留湖北的台湾人还必须取得健康证明，以备路上查验。看看上头清楚写着，从4月5号到4月18号，体温都是正常。用途主因是要回。 台湾最后还得要官方用印。这次感谢，谢谢我们终于可以回家。从2月3号开始，第一波滞留湖北的247名台湾人搭乘包机返回台湾。接着第二波、第三波也分别搭载361以及367名台人返台。4月20、4月21由华航直飞的第四波，陆委会证实将搭载460人，而且名额已经额满。四救会的群组的话，大概已经走到90%多了，大概。 想要回来的应该都差不多都要回来了。目前要搭第四波包机的民众都已经动身前往上海，除了搭高铁之外，不少人集资包车，连夜开10个小时车程。虽然费时费力，但他们依旧好开心，因为终于能回家。记者李廷伟、张慧琳综合报道。